我最近特别想吃点老面馍馍或者油饼都行。今天早上孩子去上学了，我就发了点面，然后面已经发的特别好。夏天的话，4到6个小时都发的特别好了。你们要是老面发面的话，我给你们大概说一下，就是500克的面粉，大概加上280毫升左右的温水，然后加上10克猪油。最主要的就是加上100克的老面。老面你们没有的话，就去卖馒头的地方买一点就行，可以试试。面上先来点食用碱，这碱里面是有小颗粒的，把它擀一下。再来多多的撒一点干面粉，倒出发好的面，看满满的蜂窝。有姐妹问我这个碱的量怎么放，其实碱的话没有绝对的量，你就根据发面的情况放就行了。如果你的面发的时间有点长，你就给它多放一点。现在开始揉面，这个时候要多揉一会儿了，大概揉了7、8分钟，把所有的面粉揉到里面，切开刀口的这个密度比较均匀，还有摸上去不粘手。闻着也是没有酸味，有一股淡淡的碱味，现在就好了。现在盖上盖子，让面松弛一会儿。趁着这会儿，我来准备点菜，先来切点土豆，待会儿做个土豆丝儿。先来泡到清水中，泡一会儿了，用清水多冲洗几遍。再来拍点辣椒，青椒全部切成小丁儿，先装入盘中。待会儿做个青椒炒鸡蛋。先来把面搓成长条，开始烙饼子，把面分成大小均匀的面剂。再来把每个面团都揉一下，再来团圆，按压一下，撒上干面粉，开始擀。今天这个饼大概放了100克，一动一个刚刚好。用小模具来给它压点花，没有的话你们就不压了哈。饼子擀好可以给它稍微醒上10分钟。我每次做面时都感觉好治愈。锅热一下，上锅烙，把花子朝下，让烙出来就没花了。中小火下来烙2分钟，不用拿牙签给它扎起点洞，这样主要是把它的气放一下。现在开始翻面，哇，颜色不错吧？中小火继续烙，烙的时候可以给它转一转，这样烙出来火候比较均匀。面翻一下，烙大概6、7分钟，边上按压一下能快速回弹，这样饼子就熟了。从小吃习惯了这种饼，烙的时候满屋都是香味儿，就是老面的那种香味儿。发面饼烙起来很快的，一会儿就烙好了。今天的饼是锅底没有放一滴油的白饼，饼子烙好了，钱放合适了，它里面的组织是特别均匀的。就这白饼我空口都选2个，最后还烙了一个大锅盔，冻起来慢慢吃。想了这一口很久了，它外酥里软的。现在倒油开始炒菜，油上都是葱蒜、干辣椒，先炒出香味，加入土豆丝，土豆丝全程要大火炒，炒一会儿放盐，自己家的调料，生抽。再来翻炒2下，这时放青胡椒、松鲜鲜，来一点锅边醋，大火翻拌均匀，喷喷的加糖土豆丝儿。我们家最不缺的菜就是土豆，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或者没买菜的时候，更来炒个土豆吃。蒜面、螺丝椒、10分炒，一点盐入个底味，再翻炒。几个鸡蛋，顺着锅边淋下来，鸡蛋里面我也放了一点盐，一起翻面。先少来一点生抽，把它捣碎一点。再来翻拌均匀，香喷喷的鸡蛋炒辣椒好了。这个鸡蛋我喜欢炒焦一点，炒过一点，吃着特别香。孩子煎个午餐肉，我们家孩子没肉不吃饭。因为我今天没有买菜，所有的食材都是冰箱的。午餐肉给它煎一下，煎至2面金黄，吃着更香。是黑猪午餐肉，你看真材实料，里面满满的都是肉的颗粒，不管是空口吃呀，还是做三明治、夹饼子都是非常不错的。现在把饼子来切一下。先来一片午餐肉，再来一些土豆丝儿、鸡蛋，香喷喷的饼夹菜，饼子外酥里软，有菜有蛋还有肉，这里加个擀面皮儿。我们上学的时候，我最喜欢吃的就是这个饼夹擀面皮，便宜还顶饱。又拌了一份宽的擀面皮，这个面皮也是百吃不厌，还做了一锅浆水拌汤。这个拌汤的话，下次给大家出教程。哇，没买菜的一天都是地地道道的家常饭。浆水汤是我们甘肃人的解暑神器。吃饭喽！行，妈妈一直都馋啊，原来你也馋。加饼子还可以再拌辣椒。